世博灯光打出胡歌好，比网民狂闹系拍马屁。前晚世博开幕式，歌舞升平，大枪和谐，最后仲发放咗十万枚嘅烟花。原来放烟花嗰阵，世博族上面嘅阳光谷仲打出胡歌好三个大字，即系赞胡锦涛啊！现场观众同附近大厦都睇得清清楚楚。有网民就批评上海世博咁样拍胡锦涛马屁，实在太难顶啦。亦都有网民话，咁系模仿1984年国庆35周年阅兵嗰阵，北京大学拉起小平李好嘅横额。内地学者话呢种政治献媚一直都存在，但已经不合时宜啦。寻日下周，官方网站已经删除有关图片同埋文章。除咗拍马屁被闹，开幕式亦都被弹。台湾艺术家认为世博开幕式唔单止比京澳差，仲系佢廿年嚟见过最出嘅内地大型表演，比央视嘅春节晚会仲俗气啊！